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怎么样利用协作平台来建立一个自己的哈，然后从这边进来建立。那你从这里看到呢，协作平台首先你要给它的名称，但是呢，其实我还是蛮建议各位预设是没有范本的，也就是你从无开始，所以有些时候可能会觉得比较痛苦一点，因为看起来哎我用的也还可以啊，为什么你做出来跟我的不一样？好，就是因为你第一个是用的，那其实你可以先试看看，先试看看。那这里面呢，你大概可以找到几个，就是一个是一进来，假设你是用学校网域的，它预设呢会显示学校网域里面的范本，像我们学校就没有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因为用的不是那么多。老实讲，在台湾用的也是有人用，但是跟 Google 其他服务比起来，相对就少很多。不是它不好用，只是可能大家没有特别去仔细用它。那你也可以从这个公用的，你去找到有没有看到，这里就是外面的，也就是说这里你所看到的不是我们这个网域里面，是在外面的。你可以找精选的也可以，有一些国外的。那你要找跟我们学校比较有关的，像我也有放啊哈。你找，我之前有帮几个学校有做过。那这里面呢，你如果不确定到底好不好，你可以先点进去看一下。比如说，哎，园林高中，我们就点进来，有没有？那如果你不确定，你可以点过去，就可以看看它长了大概的样子。那有范本有个好处，叫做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嘛。你套用了之后，有没有右上角就有一个叫使用范本？你唯一的动作叫做啊，我来这里改掉这些名称、这些内容就好了。好，所以其实范本也是很重要。所以我如果去国中小上课的话，我都会帮那个学校做好范本，老师的归老师的，学生就是那个，然后行政的归行政的，那他就负责套用就好了。因为干嘛每个人都要那么厉害？我指的厉害是说，哎，比如说您做简报好了，是不是要有一个人负责做设计？设计好了之后，然后就丢给大家用就好了。那每个人都设计，不是都很累吗？而且每个人做出来都不一样。那一个由一个人统一设计，那个人厉害一点就好了。啊，万一范本有问题，叫他改。好，这样就大家都统一格式了嘛。好，好，那所以您可以建议，您可以就是从这边先浏览看看。当然，如果你要以熟悉功能性来讲的话，我倒是蛮建议就是先不要套用范本，因为套用范本之后有太多别的东西在里面。那你可以先看看，比如说我们第一个，我们先不套用范本，反正你知道以后去哪里找资源就好了。好，然后呢，你给协作平台一个名称，比如说这是不好意思，一手打字比较慢哦，不然两手是比较快的。好 ，OK， 那打完之后你看一下，它会给你一个专属的网址哦，有没有看到后面有没有一个专属的网址？那您仔细念看看，南华嘛，吼，所以知道它是直译的嘛。你不一定一定要采用这一个，你也可以自己改，但是有一个前提，就是你必须是这个网域里面的唯一，因为我不能跟你一样嘛，我的手机号码跟你一样，别人就打到我这边来了，所以说你可以自己选择。那么下面呢，它预设呢有一些选，有一些所谓的主题。虽然我觉得啦哈，它的主题是比较可惜，没有太多好看的，所以很多人为什么觉得协作平台不好用，就觉得它好像不够亲民，有没有？那你可以选一个你喜欢的，好，选好之后呢，哎，我们再看看有没有更多，这里有更多选项，好，你可以针对它，比如说哎，它的一个类别啦哈，就是我们刚刚在那个范本里面嘛哈，去类别或者针对这个做一个说明，如果确定没问题，你就按建立。那这里有一个要稍微注意一下，万一你的名称跟别人是有重复的，会建立不起来哦。好，但是它显示的讯息没有说非常清楚，它只会卡在那里。好，只会卡在那里。你看，这样有没有简单选一个主题，是不是就进来了？对，那如果你不喜欢也没关系，你就回去哈、哦，我就回到这边来。你看我重新这里我取消一下，有没有看到两个了？对不对？你要几个没有关系啦哈。Google 没有限制你要设定几个，但是呢，刚我有讲的就是，如果您用的是一般的那个 Google 账号，每一个协作平台的空间是100 MB， 乍看之下100 MB 笑死人了，对不对？现在随身碟都多大了，100 MB 给我被冲上，
但是你不要忘记，你搭配你的云端硬碟，是不是就有15G 的空间？所以通常我会蛮珍惜这100 MB， 我比较不会随便乱传到这里，我会传到云端硬碟，我就不用担心说我的那个空间用掉。那你可以建立很多个，可以建立很多个，这样您了解。那么如果是学校网域，就是整个网域，我有看过它的那个说明，应该是300G 啦。好，300G 就是整个学校的这样一起用300G， 因为也没什么跟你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弄拎到位。好 ，OK， 这样有没有问题？那么万一呢？你点进去之后，如果你觉得这个主题不喜欢的，您可以从右上角这里有没有一个叫做管理协作平台？很多其实应该大家现在齿轮这个都已经看过很多的嘛，包括手机啦、也都是这种，对，表示说这是设定的地方。那您从这边进来呢，就可以去重新改变你的主题，往下走，往下走，应该有一个一般里面主题，有没有看到？左手边这里，我现在进来这边之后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是夕阳？因为等一下我回家的时候就踏着夕阳回去了吧，晚上还要上课，当学生，这样了解，你就可以从这边去改。当然，如果你会改的话，事实上点到这里面，这些都可以制定。所以比较难的是在说，这些制定你会不会用？你不会用的时候，就是你只能用它的主题嘛，就比较简单。OK， 赶快还给老师的同学。好，所以你这样建立，应该第一个建立起来应该没有太大问题，很快。